刚刚我们已经把港都夜雨这一首音乐拉选到下面的音轨上啊，音轨2上。那在此呢，甚至我在裁剪完之后呢，在收尾的地方，我去做一个淡出的效果，音乐淡出效果。那我有音乐淡出之下，你有没有看到这个振幅到这边变成一个尖的，对不对？尖的是代表这边呢，音乐从原本的音频之下，它会慢慢收音啊，也就是淡出因为这条北线下个定点之下，我往下拉所产出的效果。好，这是音乐。那如同刚我们在上课讲到的，威力导演里面呢，声音它分为2大类，一个叫做音乐。那在此我有抓了一些，你来听看看这些声音。声音我把它开，有没有打雷的声音？好，甚至呢，这个声音是什么？听看看，下雨的声音。那如同像这方面的声音您如果是以录影来讲的话，它会伴随着你的影片。用手机录影的时阵有影之外，伊嘛有声啦。只是一出来的声音，它会比较没有那么的干净，没有那么的明确。所以这些基本上我们在网络上有非常多的资源，你可以去抓取下来，来套用你的影片编辑做什么？做强化。那如同我刚在这里看一下这边是不是有闪电打雷，对不对？打雷我加一个这落，伊的效果会更愈好嘛，所以在此来，我把它放大一点点。我在编排上它虽然可以还有音轨3还可以产出很多的轨道，可是我都尽量，你看这有声，这个声是背景音，这边是不是音轨1这边可以再充分利用？所以我把物件尽量扣啊做伙，像我们人居住的行为习惯一样的，都会尽量住在什么都市，它的生活机能是比较方便。那你如果在素材编制上你还尽量可以做伙，我做伙安怎，你比较好管理啦。无你这个你也家叫我下骹，到时阵就害了，你才袂记把这个卷轴拉下来，下面这里根本找不到。好，所以正统来讲的话，音乐应该是要放在这里。好，这有没有看音符？只是在下面通常会被你们所忽略了，所以对于刚开始初学者来讲的话，我们不用那么强求说一定要放在音轨上我们就放在这个有喇叭的地方，离它比较近，这样你比较好管理。好，所以这边我想要有闪电，我的闪电是不是从这边打出来的？我的声音呢，基本上先有声音还是先有还是先有那个闪电，先有闪电，对不对？所以你这袂歹你看，有闪电，一开始还有一点仔出来时阵，你较把声音给拉选下来，再拉选下来，我看是这个吗？对，那这个的话，基本上它不是一出来就叫闪电声音，对不对？它有一个伏笔啊，所以你可以我看一下，如果从这边拉它随时可以再去调的。那要注意拉选下来，这个音效它是比较长，对，快速的编排法，你把它往什么？往左拉到你要的位置。他说老师手脱掉了出去，我个点就解来，这边往左，好，我先这样子好了。好，把它修剪好，听看看，来看看。好，那你觉得所以我可以再怎样？你听声音，然后再去适度的去调节了。头前遮你也唔免遐济，咱嘛使甲收起来。因为是安讲，头前遮伊的声是暗声，
它的那个声音没有马上出来哈，所以可以再去稍微调节一下。我看看哦，我头改切伤紧啊，袂使切得紧。好，所以待会这边我再做一次哈。第一个拖移下来，拖移下来哈。那你从它的音波上面，你知道一打的是这段啦，后边加其实就无啊啦。那如果你在这样子编辑过程中，你感觉也互相干扰，我会安怎做咧？我甚至会把这个关掉。啊，不过你关掉，你会记你开。嘿，没有开哦，奇怪，老师我的港都粤语那无声，啊，因为我叫先把它关掉，勾勾拿掉是代表关掉，我们来听看看。所以前面这里可以切一点，我要的是这一段，有没有看到？好，所以咱遮啊，你红线伫遮的时阵分割，伊的为遮分这两段，它就会分成两段。你把不要的。我把它删掉的时候，它会问我移除，那这个空隙是否要保留，还是要填满呢？填满的是往前切去，啊，对，点一下，等一下哈，两起啦，来两起再切去，啊，移除被填满空隙，啊，先保留好啦，保留，因为我这个要对这个位的，有没有看好要对这个位置？好啦，安尼。啊，大概个右键，再来听看看，有没有？那个就准了。好，这边不要了，到这边我不要了，分割，后边这段过来给它淡掉，保留空隙。好，那这样子它就会有下雨的声音，来听看看，有没有看到打雷？然后开始下雨，开始下雨。好的，这一段你们先把它拖移下来，然后来做切割，把音轨，我们的这一个音效，你要的打雷声音先切出来。那切出来之后呢，你这边再打勾，记得打勾，再来一起听看看，你会发现有一个盲点。它虽然有打雷声音，可是它会被它吃掉，对不对？所以在这边我就要针对下面这一段去下手，想啊，这段我就爱把伊音乐降落来，这段音乐就要往下调降啊。我先上整好啊 ，Ctrl 点一点，那雷声是不是在这里？在这里对不对？这边的话呢，一样的下一个节点。好，在这里下一个点，叫我改声音往下调降，伊的背景这个音乐是毋是这段也变它细声啊，这是毋是雷声的所在，伊就突出来啊，它就会有没有？好，来这下恁做看卖啊哈。